美哦，眼神就在笑了。看不到。好吗？来，我们现场媒体大哥画面捕捉过了，我们就可以进行联访时间。诶，是，这个是我们，这真的是我在疫情，然后同时之间呢，就是接到了这个代言。那我因为跟 Ten Days 它的整个的应该是说跟我的健康的坚持，然后睡眠的理念呢，都非常的像。还有就是他们在公益这一块呢，其实也一直持续的做了很多。那所以我们在这个部分呢，所有的应该是说所有的事情跟理念呢都很符合，然后就水到渠成，我就可以躺着赚。很谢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。老实说不一定，就是还是要试一下当天的情绪状态。如果说我的心情上面呢是稍微比较焦虑的，可能说譬如说疫情那个时候最忙碌的时候，可能我躺下去的时候，我脑中的那个数字还是一直不断的在跑，想说明天要送哪里送哪里，然后几家会不会有什么状况。如果说你还是会有担心的事情，老实说很难就是一沾枕头就秒睡。不过最近真的是一沾枕头就秒睡。那我觉得因为可能是事情跟所有的生活也慢慢回到比较正规的步调，所以在这个部分呢，是真的心情上面也比较放松。超级会打呼啊，就是像我们家小女儿跟现在只剩下小女儿跟儿子，然后如果我们就是一起出去玩的话呢，就没有人要跟爸爸睡，然后爸爸很难过，因为爸爸比较想跟女儿睡，然后女儿拒绝他，因为他打呼是非常大声的。可是对我而言，我就跟他讲说，很抱歉，就是你已经就是无法跟年轻妹睡了，就是怎么样都只有我这一个，因为我是觉得他打呼。其实对我而言，已经变成好像是一种催眠曲，对，听起来有点悲哀，就是已经习惯了，就是我可以伴着他的呼声入睡是 OK 的。马来西亚其实老实说，前面真的是卡关卡的有一点严重，就是你没有想象到，就是每一个关好像都会有一点点小小的状态，然后时间就是会一直往后 delay。但是我知道我是大概从8月8号，父亲节的那个时候知道这个马来西亚的疫情状况，所以我在8月8号的时候开始，我那个时候在心里想说我要进行这个部分。那我觉得如果以时间而言，当然啦，跟我在台湾的速度比起来是真的有差，但是是跨国的捐赠嘛，我在昨天就已经把所有募集到的款项，大概合台币是600多万，然后我们大概合台币送了，目前为止送了598万的医疗物资，已经去马来西亚，全部马来西亚国土很大，马来西亚的所有北中南的医院都有收到了，这样。一定是要让我全身是一个没有一个压力点的状态之下，那我不能太硬，也不能太软，就是你知道要又软又硬。怎么有点歪歪的感觉？就是要很柔软的支撑度，然后包覆着我，就是一种被呵护的感觉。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专业，就是任何人来 Ten Days 呢，都可以找到属于自己最放松的一张床垫。那么记得克布利斯床垫，你一定是第一个体验到的人，心得感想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像这样子的记忆棉的床垫呢，其实当然房间也有很多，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厚度哦。好，这个厚度呢，绝对是完全就是全世界仅此一张有这样子的厚度的床垫。那你看，如果我们看到一般外面的记忆棉，它可能就是比较薄。那你在这个深层放松跟支撑的状态之下，当然没有像 Ten Days 的克洛伊斯这样子一个这么厚实的一个放松的状态，
所以呢，其实你躺上去，你就可以完全知道你是不会陷下去，你是好像浮在上面的，像云朵一样。对，你是整个人好像是在浮在水面上，然后你这样在水面上是没有压力的。对啊，你是漂浮在水面上，你全身是放松，然后没有压力的，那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。那同时之间呢，一定要搭配 10 days 的枕头哦，因为我其实是接触了10 days， 我才知道说，原来你正躺跟侧躺，其实你的这个颈椎的弧度跟那个枕头的高度是要不一样的。那我自己喜欢在睡觉的时候，我会提醒自己一定要正躺，因为这样才不会有皱纹。哈，怪不得我的老的比你快。妹妹要正躺。对，然后呢，等到我，但是很难克制啦，因为等到你熟睡的时候，你就会恢复侧躺。哦。所以说呢，你的弧度跟你的角度 ，10 days 的枕头很特别，它因为我这样的睡眠习惯，所以它有一个正躺的角度是在正中间，然后侧躺过来呢，它就有一个高一点的弧度，所以我的肩颈这边呢是会完全放松的，才不会，你也知道现代人低头族，对，肩颈这个角度，对，也很重要，对，所以说。好的枕头搭配好的床垫，就是我觉得是你人生最值得的投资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即便我们不是国民女神，我们是小资男女，也可以量身定做枕头吗？当然，这个就是完全是帮每一个客户、每一个消费者所量身打造的。对，并不是只有就是美丽的女神才有的。女神，怪不得我们皱纹越长越多。你现在太晚才分享这个小秘诀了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请永杰在我们舞台上留步一下，因为呢，我们要邀请 10 days 大家长，我们的肖董事长肖文昌董事长上台来进行品牌签约仪式。好的，我们有请两位呢，请肖文昌董事长跟我们10 days 代言人贾永杰在合约签名。10 days 邀请贾永杰携手合作，发挥关怀的力量，为全民健康睡眠把关。哇哦，好，我们再有请我们陈董事长一起来到舞台上，我们3人一起打合照好吗？永杰除了老公之外，很久没有跟别的男生签名签约了哈。好，我们一起双我们手扶着我们的签约，我们的约好吗？有请媒体朋友帮我们捕捉这个画面哦。因为呢，其实10 days做公益持续都有捐赠一些寝具用品，包括床枕，也需要社会需要关怀的角落，包括很多老人家，包括医院基金会，都是我们持续都有在做捐赠的。这样的理念跟永杰是不谋而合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10 days跟永杰呢，成为我们的代言人，大家一起让全民睡得更好、更健康。我们现场的朋友都 OK 了吗？我们再一起一个赞，好不好？好哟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有请3位一起来到我们的床垫区呢，先来跟大家进行合照。我们先来这个。现场的朋友需要我们看向镜头都可以举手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比个爱心或赞好吗？赞跟爱心都可以。来这边。哇。我们永杰穿着韩系4叶裙，还有最新的礼服，展现女神的风范。这个爱心特别甜，而且人美心也美。好，来，我们再来看上这边的摄影镜头好吗？我们先来正常的 pose， 之后我们再来比赞比爱心后。我们的10 days 床垫，还有我们的枕头就是赞，而且要给大家满满的爱，让在疫情期间呢，我们所有的爱都可以正向正能量，互相的循环，互相关怀。好，现场媒体朋友还有需要捕捉的画面吗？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来进行联访。